新年恭喜！今日要来讲越南过年的民间传说故事。越南的过年啊是拜灶甲麻糍，这是为虾米呢？咱念歌啊，讲互你听。越南台湾是厝边，的历史文化咱算是兄弟。目糌搁拜麻糍，民间传说咱来讲起。天地保庇好年达，咱大家做伙斗相共，万人是。越南粽，迄滋味寸像是拢无共。万载越南的麻糍，有包啊，搁有咸嘛有甜。万春是甲万载是圆啊，这敬拜咱的地甲天。好，大家来学越南语。这个四角大地越南的粽叫做万润。万润，即个圆圆的，亲像粿的，是越南的麻糍，叫做万载。万载，哦，有兴趣的朋友会当去问 Google， 问 Google 真了把真侪语言。以上就是今日越南过年的民间故事，感谢大家。